1月19号，刘亦菲在微博晒出一组照片，并配文分享一下。身为养猫大户的刘亦菲在家中收养了几十只猫咪。照片中的刘亦菲抱着猫咪躺在床上，时而把猫咪当枕头，时而让猫咪在自己身上睡觉，与爱宠们互相玩耍的画面十分有爱。嘴饭甜笑的她心情大好，素颜出镜，皮肤白皙水嫩，气质脱俗，美出新高度。这组有爱的照片引来许多粉丝的留言：好可爱的猫咪和你，太有爱了！许久未晒自拍，福利来了，每次看到刘亦菲都好惊艳呀。芒果乐新闻是美出天际的刘亦菲，没错啦，报道。